你一定要在整个脚材它的含水率还没有被吸收的很干的时候，差不多在30%左右，我们就要钉细栓盖上去，防止它完全整个干的时候，它会开始有一些变形。大家好，我是贝贝，今天来到工地，突然心血来潮，想要跟各位介绍一下我用的红柳安脚材。我们要来开一个公司的群组，留言或者是你私讯给我们，你说你要加入我们公司的群组，我们就会帮你加入。你任何的问题都可以询问我们，我们都会完全的无私的来对你说。这个红柳安脚材都是我们先自己去挑选过的。很重要的是，我为什么特别来介绍？因为红柳安脚材它是一个质地比较硬，然后除了坚硬之外，它不需要泡任何的药水，所以它就没有甲醛的问题。但是它有一个麻烦，就是含水率很高。因为你不能说让它含水率太低，这样子的话，它可能来到现场就已经直接变形。天花板很重要的一个问题，因为这个障说啊、变形啊、扭曲啊等等的这一些问题就很麻烦。那我会用它，是因为我用的工法是铁直路工法。那铁直路工法，它就是用上下交叠的方式，吊筋就用是一般的那种所谓的传统吊筋的方式，平衡吊法啊，或者是然后梅花桩的这种吊法。所以在这样子的状况下，其实都可以把红柳安紧紧的夹住，减缓它的变形。但是这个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你一定要在整个脚材它的含水率还没有被吸收的很干的时候，差不多在30%左右，我们就要钉细栓盖上去，防止它完全整个干的时候要钉，其实它会开始有一些变形，这样子的话就会比较麻烦。那含水率还没有完全被抽干之前，细栓盖板上去的时候，可以把它整个牢牢的把它撑住。我们的脚材的下拔用的是30公分为一个单位，就是一只内部部分，它一只脚材。因为我们脚材下的密，所以它整个跟细栓盖板做一个很好的结合，两个有互相牵制的一个作用，它就不容易变形。所以含水率是在我们做这个天花板用红柳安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问题。很多工班会嫌麻烦，再来就是说，那还要有时候你又不能马上封板，还要去注意它的含水率的问题，然后还要放着让它阴干，然后呢，有的人就比较赶，然后可以赶快进行后面的动作。那这样子的话，对他们来讲，红柳安就是一个麻烦的问题。但是我们会用时间来换取品质。再来，我用它是因为它是天然的建材。那因为木材有所谓的生命的问题，就以一般来讲，跟甲板脚材比较不一样的，就是说，木材有所谓的他们自己的生命的一个周期。那它的周期会因着它生长到砍伐这段时间的周期乘以2，就是它整个的一个最完整的生命周期。然后生命周期到了，它才会开始衰退。也就等于说，如果在一个环境比较糟糕的状况下，它就开始可能会自己有腐化的现象。你甲板它因为应该是说年限比较没有那么长，那当然它的生命周期就会比较有问题。因为用红柳安的这个部分，它的生命周期来讲就会比较长一点。那我就觉得这是一个我常会去考虑的一个问题点，所以我能够尽量用红柳安脚材，我就不会想要用集成木材，除非客人他有种种的反应，他希望的就是不要有这样子的一个后续维护的问题等等的，那我就会来用所谓的这个合板脚材。那我今天就在工地跟各位分享到这一边，那在这个户外来做一下最后的一个解说。好，今天就这样子咯，谢谢大家，拜拜。